寒冬时节，黑龙江冰雪旅游也在持续升温。在齐齐哈尔市哈拉草原上，500余顶帐篷在此扎营，吸引了全国各地的露营爱好者。雪地露营正在成为当地冰雪旅游的新亮点。皑皑白雪间，一顶顶帐篷如繁花般错落绽放。与夏季露营的清爽惬意不同，雪地露营让人们在畅享户外野趣的同时，尽览北国独有的冬日美景。帐篷内围炉煮茶，弹唱欢歌，暖意融融。这暖炉呢，就是特别热，在这个这么温差大的地方喝着茶，烤着火，觉得很美。冬季露营的核心就是保暖。现场这些取暖装备不仅大幅提升了制热效率，部分设备还搭载自发电功能，在源源不断提供暖意的同时，还能解决电子设备的充电难题，让露营者彻底告别用电焦虑。这个是我们正在使用中的设备，现在在这个2.5平方的帐篷里，我们使用的是最小功率，然后现在里边这个温度可以达到25度。从帐篷外的冰天雪地到帐篷内的温暖如春，雪地露营给人们的冬季旅游带来新玩法。随着装备迭代升级，雪地露营也从单一的住宿体验拓展为融合文化、民宿、美食的多元化消费场景。感受一下这种不一样的这个气氛和氛围。大家玩也非常开心，孩子在那边骑骆驼了，玩爬犁了，特别好。领着家人一起来休闲一下。